大家好，我是中医师林芳竹。前几天呢，我们诊来了一个小病人，他大概是小2的年纪。妈妈就说他从小就容易感冒，只要一变天呢，就会打喷嚏、流鼻水，气管也不太好，严重的时候都会有那种咻的呼吸声。他的皮肤也很容易过敏，总是会这里抓那里痒，晚上都睡不好。那去看了西医就吃了过敏药、气喘药跟皮肤药。妈妈就想说实在不想要小年纪就让他吃那么多西药，能不能请中医一起来帮忙呢？我们只要从肺来做适当的调理，就能够改善他的体质，把这些症状都慢慢的缓解下来哦。妈妈就觉得很奇怪啦，明明症状那么多，怎么都会跟肺有关系呢？如果都是肺不好造成的，又要怎么做调理呢？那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认识肺，究竟在人体里面担任什么样的角色吧。人体的肺脏在胸腔的两侧，它主要的功能是借由呼吸的功能来把空气的氧气吸入人体，然后排出不要的二氧化碳。但是人体的呼吸系统不是只有肺哦，它其实从鼻腔、喉咙、气管，甚至到肺脏里面的支气管、肺泡，其实整个都是肺系统的成员。那甚至连皮肤也都是像鱼类、两栖类动物它们用来协助呼吸的器官，也可以算是比较广义的肺系统之一。所以我们在呼吸的时候除了气体的交换，其实还会帮助我们排出水气。所以整个肺系统其实是人体去代谢水分还有呼吸一个很重要的角色。有了这些以上的背景知识，我们再回过头来看看中医理论怎么说吧。传统的中医认为肺为华盖，为交脏。这个华盖指的是古代帝王的车盖，也就是说我们的肺脏在整个体腔最高的位置，很像是一个盖子，这样覆盖其他的器官。也就是这个覆盖的功能它可以包覆跟保护其他的脏腑。所以在中医理论中我们常常会说肺主一身之表，把肺视作非常重要的防御角色。所以它跟身体的免疫系统其实是息息相关的哦。那肺为交脏它就显示了肺脏是非常爱干净的个性。因为它会把干净的氧气带入人体，并且排放出脏的二氧化碳。也因为这样娇嫩的特性只要一有外来的病菌，它总是会第一个受到侵犯，而且会容易产生症状。再来我们也会说肺开窍于鼻，主气司呼吸。然而要完成这个气体的交换，其实不是只有在肺脏进行而已哦，还需要有心脏跟它做一个搭配。因为心脏管理周边血管的运送，所以在呼吸产生的节律之中其实也会去加强我们整个血液的流动。这也就是中医理论告诉我们的血以载气，气以运血这样的道理。那也因为这样的理论让我们在临床上会常常把气跟血一起来综合做思考。我们知道心主血，肺主气，两者会借由彼此一起的协调工作，来让气体做一个交换，并且在肺脏把气体送出体外，然后再运行到全身，来确保整个体内都会有干净的含氧量，可以供给所有的细胞。而我们也会认为肺和皮毛通调水道，这句话是呼应说整个皮肤在演化系统会作为某部分的呼吸跟排泄系统。在皮肤上的毛孔，它在开合的时候，其实是可以协助气体跟水分的排出的，所以它可以视作是广义的肺系统的成员。那它也会跟我们的肾系统，它排泄尿液的功能可以一起来调节身体的水分代谢。那我们的皮肤是人体最表层的器官，也是我们的最外层以及第一线的保护角色。所以其实它也可以协助我们肺主一身之表这样的防御功能，来扩充整个人体的防御网络。所以综合以上来说我们整个中医的肺系统其实包含了气体交换的呼吸功能，表层防御的免疫功能，还有气血流动的循环功能，以及身体水液的代谢功能，还有皮肤等等的相关状态。所以我们再回过头来看看开头这个小病人，他从小肺气就虚弱，整个鼻子气管是过敏的，进一步当然就会造成他整个免疫力低下，然后容易反复的感冒。在肺系统跟皮肤还有水液的关系，也会影响到他容易皮肤过敏、痒，甚至夜间尿床这些症状产生了。而我们中医的肺在五行中属金，
在4季里面刚好对应到现在的秋天。而秋天干燥季节的特性是很容易让喜润恶燥这个肺产生疾病的。所以呢，怎么样在这个秋季可以帮助我们的肺系统来减少它的不舒服，或者是呢顺应这个时节来好好养肺、调整体质，也是非常重要的养生原则哦。我门诊呢还有另外一个国中年纪的患者，他也是常年肺不好，他的感冒跟过敏几乎都没有停过。妈妈就说他除了呼吸道的症状，其实呢从小肠胃也消化不好，吃不太多，吸收也不好，长得呢非常的瘦小，而且很容易拉肚子。妈妈就很担心会不会跟不上同龄小孩子的发育哦。这么说起来，难道我们的肺系统又跟这个肠胃有关系吗？当然是有关系的哦。那要找到它们的关联呢，就要把我们的肺经系统再打开来看。我们的《黄帝内经》它有讲到，我们的手太阴肺经起于中焦，下落大肠，环循胃口，上膈属肺。中焦指的呢就是体腔的中段，也就是我们整个肠胃消化的系统。所以呢，肺经其实开宗明义就表示了它呢跟肠胃系统之间的重要连结。我们的肺经是人体第一条经络，它值班的时间呢是寅时，也就是呢清晨的3点到5点。它呢跟我们的大肠是互为表里脏腑跟经络。所以呢，它也表示了我们的人体它会开启一天的气血跟机能运行的时候呢，除了要借由肺气它的起头运行，也需要呢把肠胃的系统开机，然后呢让大肠把前一天的废物呢排泄干净之后，准备新的食物，然后吸收消化进来，让我们的营养可以滋润我们的全身。那这一层呢，肺跟脾胃的连结关系我们其实也可以在很多中药上找到类似的现象哦。例如说非常有名的人参，它的药性就是归到脾经跟肺经，它呢是可以作为大补元气，还有补脾益肺的功效。或者是呢常用的黄芪，它的药性也是归在脾胃经，对于一些肺气虚甚至脾气虚的病人呢，它都有很好的补养效果。所以呢，我们在临床上也常常会用这一类的药物来去达到肺气跟脾胃之气同补这样的功效。那我们再回到呢，我们开头以及中间提到的这2位病人，虽然呢我在临床上的治疗药物是不太一样的，但是我事后都请家人可以用同补脾肺的这个基础药方，也就是4君子汤来作为食补。这个4君子汤是非常简单4味中药材组合而成的，也就是人参、白术、茯苓跟甘草。它呢是非常常见的食补汤方。尤其呢，对于一些调理过敏体质体弱身瘦的病人都很有疗效。因为它可以达到我们的强健肠胃、提升免疫，甚至呢扶正补虚这样的功能。我通常会在临床上呢建议用1帖4君子汤，加一些喜欢的食材，或者是呢适当的调味煮成补汤，也可以加入一些枸杞红枣来去加强我们补气养血的功效，甚至呢可以让汤头的风味更好。如果呢你想要增强一些补养的力道，还可以再加入黄芪，强化整个免疫功能还有肠胃系统。不过要注意的是，食补一定要适量就好哦。大概1个礼拜呢搭配食用1到2次就可以了。如果吃一吃呢有一些上火的现象，像是口干舌燥嘴巴破便秘这些现象的话呢，就会建议要先停下来，询问中医师的建议呢，再继续服用。除了食补我们也可以帮自己做肺经的按摩，达到整个强化肺系统的功效。肺经在哪里呢？我们首先做一个拇指向上，手臂打开这样的开胸姿势。肺经的经脉就从我们的胸廓走到我们的腋下前面，再沿着这个手臂内面的上层，延伸到整个呢拇指端，然后最后呢停留在拇指的外缘。这样按摩的方式呢，我们可以用另外一只手的手掌肌肉，从胸廓沿着手臂的方向做整个肺经画圆的搓揉。每一次按摩这样从胸口到手指来回30趟，每一次呢可以按压大概1到3次。那在整条经络上呢我们可以加强几个区域。第一个呢就是我们的胸口腋下区，因为呢整个胸廓是实质的肺脏区，所以在胸口跟腋下这个交界处呢，有我们肺经的第1个穴位跟第2个穴位，也就是中府穴跟云门穴。
古书会认为啊，在这个区域呢，是废气聚集，而且呢由内要出于表的这个特殊含义。所以呢，我们可以在这个区域多搓揉大概5到10下，或者呢可以使用我们的空心掌，敲揉5到10下，来促进呢整个肺经精气的流动。那第二个加强的区域呢，可以在我们的手掌鱼际肌。这个鱼际肌啊，在我们的手掌大拇指基部这一块肌肉上面。这块肌肉上呢，有我们肺经的鱼际穴。鱼际穴呢是我们肺经的行穴。这个穴位啊，在5行之中属火，所以呢，不管是呢你是属于动力不足的肺气虚啊，或是火太旺的肺热盛啊，使用这个鱼际穴呢，都能够调节我们这个火，达到呢双向调节，缓解肺病的功效。好，我们在按摩的时候呢，可以直接把这个鱼际肌肉做搓揉5到10下。其实啊，整个呼吸呢是非常简单的事情，但是呢，如果你的呼吸出现问题呢，人体的各个功能啊，其实都会跟着出问题。而我们的肺系统啊，就在其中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来去协助呢我们身体的气血循环、水液代谢、免疫繁育，甚至呢是肠胃代谢。最近啊，刚好时节进入秋天了，就让我们一起带领人体顺应节气，一起来好好养肺吧。谢谢你的收看，大爱学韩医，我们下次见喽。